好，可以看到呢，我们切换的这个日本 IP 呢，就是加宽 IP 了。所以说，小伙伴如果想使用加宽 IP 的话呢，可以切换为这个日本的节点，它就是加宽 IP 了。好，基本上呢，像我们的 ChatGPT 都是秒开的。好，可以看到呢，实时结果是可以跑到200多兆，基本上呢是可以跑满我的宽带的。如果你是有1000兆宽带的话呢，那400、500兆应该都是轻轻松松啊。Hello， 各位小伙伴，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啊！今天来跟小伙伴分享我们2026最好用的 VPN 推荐，可以说是快联 VPN 的代替方案。新手呢3分钟就可以上手了，速度快到起飞。4K 呢轻松秒开，支持全平台、主流媒体以及各种 AI 平台的打开。本期的相关资源呢都整理到我们博客这里啊，博客链接呢我会放到视频下方的评论区，小伙伴打开就可以来到我们博客了。现在它有这个活动，注册呢就可以免费使用。通过我们的邀请码呢，还可以免费获取这个时长。好，下面我们直接打开这个官网下载地址，这个地址呢，在国内也是可以直接打开的。下面我们直接退出代理，给小伙伴进行实操检测。好，我们直接复制这个下载地址进行打开。好，非一般的好，可以看到非一般的 VPN 极速连接，免费使用，而且呢多应用支持。小伙伴找到下面，点击其他平台下载，根据你的系统选择你想要的版本下载 ，PC 版、iOS、安卓以及 macOS 都是有的。好，下面我们拉到最上面，直接点击右上角的登录和注册。第一次使用的小伙伴记得在这里输入我们的邮箱进行注册。目前呢，它这个邮箱是没有限制的，所以说有需要的小伙伴赶紧注册，免费体验一下还是比较不错的，后期有没有限制我就不太清楚了。在下面呢，这个邀请码一定要填写我们这里的专属邀请码，才可以免费获取我们的时长。然后呢，填写完成之后点击注册就可以了。我已经注册过了，我们直接点击登录。好，登录成功之后呢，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它支持第三方的订阅。如果你使用的是其他代理工具的话，可以直接点击一键复制它订阅链接，可以使用 Clutch 以及小火箭的代理工具，但是我建议小伙伴还是使用它的官方软件吧，因为呢这样它的线路更加的稳定。在这里目前呢 iOS 仅支持付费用户，其他版本呢都是可以直接使用的。好，下面我们直接点击购买订阅，在这里有它的相关通知，小伙伴要了解一下了。好，下面点击确定。在这里，小伙伴可以根据自身需求选择你想要的购买套餐。它所有的套餐呢都有一个共同优点，就是支持全设备通用。也就是说呢，无论你是手机、电脑还是 TV， 都是可以直接使用的，没有限制。像有一些呢，它都会限制设备，而且呢，最高是5GB 的传输速度，无限速的，而且呢还有专密的加密隧道，还是比较不错的。好，下面我们进行实操演示，我们直接点击首页。在下面找到我们想要的版本，比如说我们以 Windows 做演示，点击 Windows 版本，点击下载客户端。好，它会弹出这个下载页面，我们点击保存。好，下载完成，我们直接点击右上角找到下载的这个软件，双击打开它。好，弹出安装页面，我们直接点击下一步。在这里，小伙伴如果吸盘放不下的话，可以选择 D 盘填上 D 就可以了，我就默认，然后直接点击下一步，点击安装。好，安装完成。在这里，如果你打上对勾的话呢，点击完成，它会自动打开。好，我们允许网络，点击允许。好，我们点击我已知晓。好，这是一些重要提示，小伙伴要耐心查看一下。我们点击确定就可以了。好，在这里呢，免费用户直接点击可以连接。如果你是已经购买它订阅的，点击我的，在这里点击登录。输入我们注册的邮箱以及我们的密码进行登录，这样呢可以获取更好的线路体验。好，点击登录。好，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状态就已经登录了。我们呢直接点击首页，在这里呢就可以切换我们的服务器。小伙伴可以根据自身需求选择你想要的服务器，比如说有亚洲啊、东南亚啊、中东啊、美洲啊、欧洲啊、非洲啊、大洋洲都有的。测速失败的节点呢，我们就不要去选择它了。我们返回，在这里呢，也可以切换我们的代理模式。点击这里，
默认呢我们选择智能分流就可以了。选择全球代理呢，也就是说所有的网络会走这个代理流量，比如说像国内的哔哩哔哩啊、百度啊也都会走，但是不建议，因为这样速度会很慢，而且也会浪费我们的流量的。好，我们就默认代理模式，然后直接点击一键连接。好，这样呢就连接成功了。下面我们直接来实施一下，我们先打开我们的 4K 视频，找到我们的 4K 视频。可以看到 4K 呢是轻松秒开的，默认呢就已经 4K 了。我们来看一下参数，目前呢5万多 kbps， 我们耐心等待一下。好，现在跑到9万多 kbps 了。好，现在稳稳的依然在9万多 kbps， 基本上呢像 8K 和 4K 都是可以轻松秒开了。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当前的 IP 是哪里的。好，可以看到这个是香港 IP 的广播 IP， 纯净度还是比较不错的，共享值速度呢仅10啊，而且呢风控值是属于中性，还是比较不错的。在这里也有小伙伴说它的这个节点 IP 呢会有这个住宅 IP， 我们呢可以找到台湾的 IP 来测一下。好，选中台湾 IP， 点击连接，我们来刷新一下。好像台湾 IP 呢是原生 IP， 不过呢也是机房 IP， 纯净度也就比较高了。如果小伙伴追求这个 IP 纯净度的话呢，可以切换为这个台湾 IP， 它纯净度普遍呢都会比较高。我们来看一下日本节点怎么样。好，可以看到呢，我们切换的这个日本 IP 呢就是加宽 IP 了。所以说，小伙伴如果想使用加宽 IP 的话呢，可以切换为这个日本的节点，它就是加宽 IP 了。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日常使用的像 ChatGPT 啊、流媒体奈飞能否正常解锁。好，基本上呢，像我们的 ChatGPT 都是秒开的，我们的 Gemini 呢也都是轻松秒开的 ，X 呢也都是可以秒开的。最后呢来看国际版抖音。推脱，好，基本上都是可以秒开的。我们也可以选择不登录，直接这样刷视频，都是非常流畅的秒刷、秒播放，还是比较不错的。最后呢，我们来测一下速，看看这个速度能跑多快。好，这个呢不能测速，我们换另外一个。好，可以看到呢，实测结果是可以跑到200多兆，基本上呢是可以跑满我的宽带的。如果你是有1000兆宽带的话呢，那400、500兆应该都是轻轻松松啊。好，上传速度呢也基本上可以跑到50兆左右，还是比较不错的。好了，我们本期分享的这款飞鸟加速器呢就简单给小伙伴实测分享到这里了，整个使用过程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小伙伴可以根据自身的系统和设备选择你想要的软件进行下载就可以了。登录之后呢，在我们后台这里都是可以直接选择下载的，而且最重要它也是支持第三方客户端的直接使用，特别是适合 iOS 的小伙伴，因为呢目前这个 iOS 的仅对这个付费用户进行这个开放，如果没有付费的话呢，要购买这个会员才可以直接使用，或者呢只能使用第三方的，但是呢第三方兼容不是很好，这一点小伙伴要注意了。好，我们本期的教程就简单给小伙伴实测分享到这里了。如果小伙伴遇到还有其他问题或者更好的建议，欢迎在视频下方进行这个留言，我看到的话也会一一进行这个回复的。感谢小伙伴支持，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